青柔，关羽楼以后就交付给你了。楼主，如今宗门重创，正是危急时刻，你要辞去楼主一位，留在万路门，这让关羽楼如何在宗门中自处啊？楼主，你万不可弃众姐妹于不顾，请楼主三思。我修为全废，已无力再保护关羽楼。你想起来了？你一直都知道，师父在世时曾听他说过几句。师姐，你怎能因一己之私弃关羽楼众姐妹于不顾？是我对不住关羽楼，还望师妹成全。这剑青柔收下，你沈千锦从此与关羽楼再无瓜葛。你这不单单是不能使用功法的问题，你现在连内息都无法聚集。为何会如此？身体可有什么不适？没有，只不过不能使用功法了而已。你这么紧张干什么？我现在有你，你有功法，不就等于我有功法吗？谁敢打我？那日你斩金仙之后，身体变为烟花消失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哎呀，此事说来话长。齐指定你听过吗？听秦之言讲过。那是一个只有经历过生死的人才能进去的地方，其中有一个入口在红石林禁地我坟前的那棵树上，那里面有各种商铺，卖着很多药丸，药效十分神奇。其中有一家店铺叫空空铺，卖的空空丸就有吃了能让人恢复体内力量的功效。世间竟有如此神奇之药。我之前吃了空空丸，恢复了一些功法，但它不好的效果就是让我白日里隐身。这次我吃了他们至尊版的空空丸，让我瞬间恢复到全盛时期的力量。想来，无法聚齐功法，便是这至尊版空空丸让我付出的代价吧。可有解决之法？现在还不知道，等回头空下来我再问问。你就放宽心吧，现在你白天也看得到我了，我也恢复了本来的模样。想来是没事了，不过我以后可就得由你保护了，你责任重大，得好好养伤。哎，没事了，我不会再离开了。这你受得了？但闻骆明轩苏醒，我想定会有人坐不住，所以前来看看，可无奈我的身体行动不便，所以未能及时赶到。不过今日一看没什么事，那我就先回去了。你才来就走啊？不想家中人等太久。阁主，刚才去哪儿了？弟子见阁主有话同陆门主说，便四处转了转。这万路门与江湖传言倒略有不同。有何不同？江湖上都说陈济山万路门充满着血腥和暴力、掠夺和纷争。今日一见，山脚下良田百亩，耕者数十，自给自足，山间绿荫葱葱，颇具生机。山顶虽因内乱之势肃杀之气未去，却无凋零之感。耳听，眼观，心感，皆修行也。你能有此体会，甚好。
弟子受教，阁主可准备起身离开？等等等等，大美人，你去找门主说什么了？只是跟陆门主叙叙旧，正准备辞行。啊，你那么快回去干嘛？我们这不好玩吗？心有所惑，不知该如何解答，心中焦急，便不再做耽搁。那你可以去藏书阁呀，那里可多书了，门主说了，那里能解世间疑惑，一定有你要找的答案。万路门藏书阁海纳百川，闻名天下，若真能入阁一关，或许真能找到答案。苏颜，阁主，你先回前尘阁打理事务，过几日我便回去。这是去帮你同门主说。我这一身功法当真就没了？陆门主，我是来向你道歉的。你向我道歉？为何？我已代表我爹和剑心门向你说声对不起。我也是来跟你道歉的。道什么歉啊？我哪敢怪你啊？怪我，怪我，是我的错，是我闯的祸，我不解释。知错，知错。可我不想原谅你，出去吧。陆门主，走吧。女魔头，你今天不原谅我，那我就改天再来。抱歉抱歉，门主门主门主，刚才我在门口看到一个娇滴滴的大姑娘，还有一个宗门人，他们看起来好眼熟，他们谁啊？而且他们看起来好像有点不开心。那两个人做了点对不起我的事儿，我惩罚惩罚他们。那我去打死他。回来。不能打死吗？不能打。好吧。不准打歪主意啊！你来找我什么事儿？我是来替大美人要藏书阁许可的。藏书阁海纳百川，秦千贤是想在那儿寻找对付江武的办法，准他入阁。门主最好了！你这么开心干什么？那就有人陪我玩了。千锦，你输了。你在万路门诚心尽弃制药对齐多年，而我在关羽楼却鲜有闲心对弈，输了也是自然。那你是不服了？
下棋差你一招，不如我们来猜个灯谜吧。好啊。画时圆，写时方，冬时短，夏时长。东海有条鱼，无头亦无尾，去掉脊梁骨，便是你这谜底。看来我猜灯谜也赢不了你了。那我下次让让你啊。山主，沈楼主，这什么字啊？我怎么猜不出来啊？你每天抬眼看见的东西都猜不到啊，自己琢磨去。哦，原来是个日子。汉光，这些时日蒙受万路门诸位照顾，明夜正好是七夕，不然我们把大家叫到院中一起吃火锅可好？好啊，看在你的面子上，便宜他们了。你这伤啊，好得真慢。殿外在做什么？今日是七夕，万路门上下都在准备乞巧。对了，千景在我那儿准备了火锅，让我叫上大家，你记得了啊？好啊，正好也许久未过过节日了。今日顺安镇有夜市，听说很有意思，想不想去啊？想啊，正闲着无聊呢。门主，我也要去。我是去谈情说爱，你跟着干嘛呀？我也想跟门主谈情说爱。这么大个人了，也该正儿八经找个别的人喜欢了。我正儿八经喜欢门主不行啊，都怪你把门主抢走了。赶紧把他给嫁了。门主，赶紧把他嫁了。行了，别闹腾了。逛夜市你就别去了，反正你也没耐心。晚上去顾寒光那儿吃顿好的，乖。怎么了？小时期的醋你也吃啊？真想把你藏起来。哎，我想带个东西回去送给女魔头。你可有想好送什么？女魔头不洗头饰，觉得繁琐；不洗绫罗，觉得打架不方便。倒是很喜欢吃食，可送他又觉得不够特别。哎，苍灵哥哥，我们去看看那个吧。去。结发簪花，配君子。中天隔地，与君子。芷烟，我们好好谈谈吧。谈？谈什么？谈你的父亲是如何亲手杀了我的父亲吗？如今我与你之间已经隔着血海深仇，
我唯一能做的就是不迁怒于你。至于其他的，我没什么好谈的了。苍凛哥哥，你怎么就是不明白？我们早就已经回不去了。你拿好。哎，好，谢谢。走，真好看。来看一看上好的马吊。老板，这个马吊怎么卖啊？姑娘好眼力啊，这个马吊是用上好的玉石制成，来看一下。哦，我就要这个吧。哎，好嘞。嗯，哎，谢谢。苍凛哥哥，我买好了。好。来，姑娘。哎，好。二位慢走。小丑八怪，你是什么时候分清我和芷烟的呀？在你为救柳苍岭接下元杰那一仗时，我便知道了。只有你才有那种神色与气势。确定之后你就给我戴上了这个？嗯。这什么？当年在山门前你给我戴上，如今又给我戴上，是很重要的东西吗？你知道了。嗯，在七指地回忆起的一些往事。啊，你先告诉我这是什么，为何一定要戴上它？这是亏心镜。亏心镜？嗯，我自幼便带着这东西，我也不知道它有什么作用。山门前之后，我便想赠与你一物，可除了它，我身上什么都没有。于是便将这个给了你，也是那时候我才知道，它为什么叫亏心镜。为什么？因为它能窥人心。啊？它能让我随时随地看见你在做什么。小丑八怪，没想到你是这样的人。不，我也是给了你之后才知道它的作用，我也曾心怀尴尬。尴尬，尴尬，你怎么不拿回去啊？我是想拿回来，可我怎么跟你说啊？这亏心镜是怎么戴在你脖子上的？实话实。实在是不好说。嗯，哎，罢了，戴都戴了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那就戴着吧，别再提往事了。走吧。女魔头，哎，女魔头，女魔头，这个送给你。哎，快去占座呀！茶楼的叔叔先生今日有大事要说，再晚就来不及了。那还等什么？快走啊！小丑八怪，我们去听书吧。好。嗯，我能跟你们一起吗？腿长在你身上，我可拦不住你。这秦千贤和陆昭瑶不得不说的二三事，今天咱们也就说到这大结局了。诸位，听我
慢慢给你们道来。话说这秦千贤把陆昭瑶关在冰窟，这一关就是5年呐。真的假的呀？这陆昭瑶也太可怜了吧。当然是真的了，足足5年的时间呐。在这5年当中，陆昭瑶啊是日日承受着这秦千贤的观摩呀。然则身体被冰冻其中，动弹不得，只得日日接受这邪恶的窥视啊。真没想到秦千贤是禽兽不如的东西，面子上云淡风轻，骨子里却猥琐得很，竟然对陆昭瑶做出那种事。那秦千贤到底有没有对陆昭瑶怎么样啊？他们怎么可以这样诬陷我大伯父？是秦千贤将你从建筑带走，还把你藏了起来。怎么总有人说我的事情啊？还把我塑造得一点都不威风。具体的事儿啊，且听我给你们慢慢道来。陈继山方圆百里，不要再让我听到此谣言。行了，时候不早了，我们去千景那吃火锅吧。啊，走吧。走了。你怎么没出去玩？我听闻山下有夜市，很是热闹。门主不要我了，所以我就……那么东山主可否同我一起去赏月？赏月？月亮有什么好赏的？看看风景，总不会那么难过。好吧，那去看看。如此美景，可能解东山主心头郁结。我看月亮不美，就那么黄黄的一坨挂在天上。但是啊，月亮下的你很美，非常美。呀，你的伤口怎么又冒黑气了？没事。当真？东山主，你还随身带着鸡腿啊？本来今天沈千锦约大家一起吃火锅，可是我不太想去，就自己带了鸡腿。为何不去？不想看到萧丑八怪和陆门主在一起，闹心。
陪我的。嗯。谢谢。不谢。此时此刻，我在这吃鸡腿，不知道我门主现在在做什么。我真的很喜欢门主啊，可是为什么陪在他身边的是那个小丑八怪？可我很想跟门主在一起嘛。想到这里，鸡腿都要吃不下了。杜山主，这人生在世，不如意者十之八九。不对，既然我那么喜欢门主，我就应该时时刻刻跟他在一起。他好不容易回来一次，我不能这样浪费时间。走，我们一起去吃火锅。哎，走。哎，我们一起去，走，走，快点，快点！快点！门主，我来吃火锅了。秦阁主，大伯父。嗯。秦阁主，若是打扰……哎呀，不打扰，不打扰。这儿，来，坐下。哎呀，坐下！哇塞，这么多菜，你们不吃吗？嗯，大家聚在一起不容易，不如玩个醒酒令吧。哎呀，沈楼主，你这是从哪儿找来的酒啊？厨房之中窖藏的，便顺手拿来了。这药酒山主珍藏好多年了，世上就两坛，价值连城，这配火锅……话多。行啊，怎么个玩法？以酒为令，五字一句，谁断了谁输。行了行了，你少倒点。嗯，好好，我也来。嗯，可是酒令是什么？只要是带酒的句子便可。啊，嗯，我就爱喝酒。天若不爱酒，地若不爱酒，酒星不在天，地应无酒泉。嗯啊，黑很嗯。好，你输了，喝。嗯，这酒好喝，多输几次也无妨。那这次就从秦阁主开始吧。云字如何？嗯，好。一枝红艳露凝香，云雨巫山枉断肠。曾经沧海难为水，除却巫山不是云。云想衣裳花想容，春风拂槛露华浓。云里雾里，好，好，嗯，好，好，我喝，我喝，我喝。哎呦，哎，我替你喝。我输多少，你喝多少。嗯，嗯，好。这回从谁开始啊？该我了。嗯，爱吃哈密瓜。想吃哈密瓜？不吃哈密瓜。他爱吃哈密瓜。嗯。啊，我替你喝。啊，这个那个，哎呀，
下一个，请秦阁主。秦阁主，继续。哎呀，你们说什么呀？芷烟，你不能再喝了，接下来我替你喝。不要。哎呀，牛角牡丹，可惜可惜呀。我要喝。秦阁主，麻烦你将石溪送回。用不了顺行术了，我们走回去吧。嗯，走。牛魔头，牛魔头，牛魔头，牛魔头。